我靠！你怎么好像有人死了？干什么，肥仔？好，你快点来看一下他好像有点死了。没有吧？这不打呼噜是吗？我靠！你刚才为什么不打呼噜？我以为你有人死了。干嘛？哦，你干嘛？我午休呢。哦，那你修吧，搞错了。哼。ลงฟ้าแม่ท่าน้ำเผา 哎呀，做埋再，食時再。Đây mà cứ con va cái nạn thèn chừng tư hay mà 你會講話嘛？咦，肥仔干什么？屁股辣，那要帮你推一下吗？神经。就一直拉倒，其实睡觉。